大家闭目养神，身心对焦，好好爱自己。各位亲爱的家人，全世界的兄弟姐妹们，大家好。好，我们继续来探讨从有界限到无界限的世界。当你没有真正来到那个情况、那个世界的话，就是先管窥离测，先旁敲侧击，这也蛮不错的。你能够想象到，原来我们所处的世界是怎么样狭窄的情况，原来我们是怎么样在井底里面，在那里称霸称王，而不知道，当你跳脱出来，你才知道我们过往为什么会有那么多的冲突、忧郁，那么多的人我是非，原来就是我们的视野世界没有打开，我们的心胸度量没有打开。这张幻灯片是在告诉我们，球代表我们的生命，我们的这个身体，我们的心灵。它这个是角色层次，角色层次，球是代表你的心灵，你认同的那个心灵那一部分。心灵里面的不认同的那一部分呢，就是阴影、影子。这个影子，你认为你很不喜欢它，你很讨厌它，你设法要把这个影子要去除掉。人那些得忧郁症的人就是这样，他内心摆不平，他不是吃不饱穿不软，不是生活上有问题，而是自己的内心在交战，摆不平。他摆不平，他就是不想看到那些阴影的存在，因为你不明了生命实相，所以就不断的在那里自我厮杀，错耗很多的能量，就这样。如果你打开视野，你会了解这个球旁边有阴影，这是正常的啊。有阳光就有这些影子啊。你说要来到让它影子消失，没有影子就只有怎么样？天黑把灯都关暗，没有灯光，不敢接受自己影子的人，他想要选择一个没有影子、没有阴影的这种情况，他就会躲入到一个黑暗的角落。要了解，这是错误的观念，没有认清到实相。这个是他的内心统合了，内心统合，但是他跟他的身体呢没有认同的情况之下，他的心驾驭的这个身，这是人骑着一匹马，人代表他的心灵统合，但是跟他的身体呢，这个身体还是一样，它是外境，它是我没多久想要抛弃掉的。这是人骑着马，身心还分离，身心还分离的情况，心驾驭着那个身体，心驾驭的那一匹马，这个情况，这一匹马呢就变成是他的奴仆，为他所用。但是这一匹马不管他再多好，这一匹马不等于他的生命。这个就是所谓的人驾着马的情况，你的身心还分离的情况，这是身心合一的情况，所谓的人马座。人代表他的心，这个马身代表他的身，他的身体，这是身心合一的情况，这是属于人马座。这看起来已经身心统合了嘛，有更强大的力量，不错，它这个力量是比前面那个已经更提高一级的更强大力量。但是它更强大力量，它准备怎么样呢？它身上有没有各种武装？各种武装。为什么？他现在自己已经不在身心交战，不在身心厮杀，但是呢，他跟外境有没有统合？没有，还没有。跟外境没有统合，外境还有很多的敌人，很多我不想要的境界。他身心统合，拥有更大的力量，而这个更大力量就是要去跟外境要拼一场，要把那些他不想看到的敌人、外境要把它干掉。你看，还是拿着武器要去征战厮杀。
我们现在了解，从那个小小的自我层次、阴影层次里面、角色层次里面，从那里逐渐的，我们要拓展我们的心胸度量视野。如果一个人他没有了解生命实相的话，他会活在那个自我狂妄的世界，把他的生命经营得一塌糊涂，把他的福报消耗光，他也不知道。当他虚心学习之后，他就能够从一个小小狂妄狂傲的世界呢，慢慢的睁开眼睛，看清这个世界，看清整个生命实相。后边他只要能够一路虚心学习成长上来的话，愿意自我挑战自我突破，到后边他就是可以来到一个很圆满的人生，很圆满的生命，大圆满是这样。而这种圆满的世界，那个是真正一体的世界，而不是把自己标榜成我修行最高，我最厉害，我来到大圆满的世界的，其他的那些宗教他们怎么样不行，他们怎么样糟糕，你们要赶快来追随，来搞偶像崇拜，那个都是自我自欺人的情况。真正的那种大圆满，它是来到一切众生是神圣，是平等，一体的世界是真正生命平等，没有自卑，也没有我慢，不会要去搞什么偶像崇拜。再来我们看看这张前面的一些图表是 Ken Wilber 他所整理出来的，这一张这是某某无名小卒他整理出来的这是我个人在整个学习成长的过程后面一些心得，把它整理出来，来跟大家分享。从最下面，从个人一路的这样一直的成长上来，从最下面个人、家庭，再来是党派或是团体，再来是国家，进一步来到种族、宗派、宗教。你看哦，这里一样的写出，你要来到真正心灵成长上来，这些宗派、宗教层次，你都要逐渐超越的。你可以有随个人的因缘需要选择个人的宗教信仰，但是要知道，你到后面你要超越这些宗派宗教的优越感，超越那些界限。如果你没有超越那些界限的话，一样啊，你这个宗派瞧不起另外一个宗派，在那里又是搞偶像崇拜，还是在迷信信仰的情况，这些都要逐渐成长上来，来到超人格，一切动物平等对待所有的动物生灵，一切植物，连山河大地，你都要逐渐的去体会到，原来日月星辰山河大地，这都是我们的生命啊。它不是身外的一个有机体哦，它是有机生命是不错，但不是我们身外的一个有机体，而是我们是这个山河大地宇宙里面的有机生命体。整个山河大地、日月星辰、银河系、宇宙，它是个庞大的有机生命体。我们是这个有机生命体里面的一个神圣的生命啊，每个生命都是平等。这个以后再陆续跟大家来分享，现在点到为止就好。我们要进入到第二章，取其一半。第二章取其一半，这一章也是蛮重要的。第二章取其一半。你可曾纳闷过，为什么人们总是生活在相对的气氛中？为什么你所坚持的价值观常属于这对立中的一边？为什么你得在相对价值中做个选择？又为什么人类的欲望总逃不开这相对性？只要稍微注意一下，便会发觉我们生活的空间与方向都是相对的。
上下、内外、彼此、顶底、左右。我们所重视的价值也是相对的，好坏、生死、苦乐、上帝和魔鬼、自由与束缚。我们要回想一下从小到大成长的过程，我们是怎么样被教育成我们要分辨出什么是好的，什么是坏的，什么是上，什么是下，什么是内，什么是外，什么是生，什么是死，苦与乐。我们是从小在成长的过程，你看各种教育，我现在讲的是整个人类的主流意识、主流教育的，不是某个地区或是某个国家的问题。我现在讲的是人类的整体意识、主流意识。因为这个地球，人类是被教育成用二元对立的观念在运作，是这个地球上的人类被教育用二元对立的观念在运作。但是一般人，因为你从小觉得这个是正常的过程，而不知道这些二元对立的过程，你如果没有正确的理解的话，后面就会产生你的生命、你的家庭不断的冲突对立，你的人生冲突对立，你自己也不知道。我们的社会价值或是美感也常是相对的，成败、美丑、强弱、智愚，即使是人类最高的抽象想象能力，也逃不出相对的领域。例如逻辑分析对与错的问题，而认识论里面是研究实相与表象的问题，形上学是着眼于存有与非存有的问题。这个存有就是《道德经》里面我们第一章所讲的显象，显象的那一部分，一般学术界的把它称为存有，非存有就是未显象。这个就是属于形而上学，形而上的这一部分。我们的世界好是由一堆对立性质所组成。很多人他认为我眼睛看不到的我就不相信，我仪器检测不到的我就不相信。他认为他是科学的，讲究科学的，讲究求真求证的，认为我仪器检测不到的我就不信，我眼睛看不到的我就不信。要知道，你这是属于一直停留在物质的层次，处于形而下这方面的层次。形而上的那一部分呢，更广大的世界，更奥妙的宇宙。如果你没有一个开放的心的话，你是没办法了解，没办法探讨。形而上学它是着重在存有与非存有的问题，进一步扩大视野去探讨。这一章请大家一起朗诵一遍，因为这个是在探讨我们一般人习惯于一直在所谓的各种界定、各种分裂，自己不知道。我们早已视此为天经地义之事，可是如果我们严肃地反省一下，便不难看出它的荒谬。自然界好像丝毫不懂人类的相对世界，大自然不会生出真蛙或假蛙，也不见合理的树或不合理的树，也没有对的海洋或错的海洋，也找不到有道德的山或无道德的山。对大自然而言，没有所谓美丽的品种或丑恶的品种，它喜欢所有的生命。梭罗曾说过，大自然从不道歉的，就是因为大自然没有对错的观念，根本不知道什么是失误。大自然是完整且平等，人类要的是完美且超凡。这里他提出，如果我们严肃地反省一下，便不难看出种种界限、种种界定的荒谬。
自然界中丝毫不懂人类的相对世界。他这里有提到，大自然不会有什么真蛙假蛙，大自然不会造假啦，人类会造出假的。人类会讲什么这个是合理，那个不合理。大自然里面没有所谓的合理的数或是不合理的数，因为大自然它就是真实的，真实的，一切都是真实的，没有所谓的合理不合理，也没有所谓的对的海洋或是错的海洋。我们人类就要界定什么是正确的，什么是绝对正确的，什么是绝对错误的，这种界限都一直的分割。而大自然里面没有所谓的对的海洋或是错的海洋，也找不到有道德的山或是没有道德的山。人类就会界定你这样的行为就是没有道德，这样的行为叫做有道德，会用自己的道德观去界定别人，用自己的界定去套别人，这个就是后面的问题所在了。它就衍生一系列的问题。对大自然而言，没有所谓美丽的品种或是丑恶的品种，它喜欢所有的生命。人类就会在那里分出什么肤色人种才是优秀的，什么民族才是优秀的，什么种族才是好的。人类会在那里不断的分野区分。梭罗曾说过，大自然从不道歉，就是因为大自然没有对错的观念，根本不知道什么是失误。他这里讲说，大自然没有对错的观念，我们不要用我们一般理解的说，大自然好像是白痴啊，我都懂得有对有错啊，我都会能够分辨善恶啊，大自然它就是没有智慧啊，所以才没有对错的观念，是不是这样？不是的，不是的，因为那是人类用二元对立的观念去界定，用自我去界定，这个是对的，那是错的。这个境界是我所要的，那个境界是我所不要的。这个环境，这个才是神圣的，这里才是美好的，那里是不好的。人类就会界定出很多的是非好坏善恶对错美丑。但是大自然而言呢，一切都是神圣的。大自然没有那些对错的观念，根本不知道什么是失误，一切都是神圣的。下面我有括号补充出来，大自然它是完整而且平等。大自然它是完整而且是平等，人类要的是完美且超凡。好好去体会哦，这个就是问题所在哦，问题的症结所在。很多人他都会提到，哎呀，我就是完美主义的人啦。完美主义好像要把自己标榜成为别人是比较邋遢啦，他不追求完美啦，我是比较高尚啦，我要追求完美啦。但是要知道，就是这种你一直要追求完美，让你的世界就越来越狭窄。这里我写出来，下面括号这个是我写出来的，大自然是完整而且平等，这含义很深。要对比人类要的是完美且超凡，问题就出在这里。为什么你找不到真正幸福快乐的世界？为什么你一直想要苦苦追求，要得到真正幸福快乐安心自在的生活，却是总是得不到？后面我补充说明，大自然它是完整而且平等，万物相辅相成，共存共荣，生生不息。而人类要的是完美且超凡，所以不断的挑剔、征战、厮杀，冲向苦海，冲向大灾难。这一段请大家一起朗诵一遍，因为这个含义很深，你要用心灵来感受来体会。其文中说明，大自然是完整且平等，万物相辅相成，
这就是当今这个地球上人类的大问题所在。表面上我们都是为了追求完美啊，追求超凡啊。这种追求完美、追求超凡，它就是这个也看不惯，那个也看不惯。不但看不惯人，看不惯团体，看不惯别人，更严重的是来到也看不惯大自然的现状。这里也不行，那里也不行，我要怎么样去改造它？我要怎么样去挑战它？就形成不断的挑剔，没有满足过，或是顶多满足一段，后面就是这个不行，那也不行，就是不断挑剔、征战、厮杀。这就是为什么地球上人类的进化、人类的历史是一部战争史。要知道，地球上人类这几万年来，人类的历史是一部战争史，就是不断挑剔、不断征战、不断厮杀，冲向苦海，冲向大灾难。这是因为人类要的是完美且超凡，而大自然它是完整且平等。我们要来到生命真正的和谐幸福，我们要去读懂大自然的无字天书。到后面你是要来到向大自然学习大智慧。我们后面再逐渐来深入探讨了解。自然界中也有我们所谓的对比现象，例如大蛙、小蛙、大树、小树，熟的橘子与不熟的橘子。可是对他们而言，这都不是问题，不致引发焦虑症来。在大自然中，万物都平等，都重要。当人类贴上是非、好坏、善恶、对错的标签，问题就出来了。自然界中也有生死现象，却没有人类所怀的死亡恐惧。一只老猫临死前不会恐惧不安，它只是平静地走到林中，蜷伏在一株树下，平安地去世。这里是要跟我们讲，大自然本身没有问题，是人类的那一种要求完美、求超凡，看出去的就这个人不合己意，那个人也觉得不好，这个大自然这里也不对，那里也不好，这里也不够，所以就不断的制造问题而不知道。濒死的知更鸟仍会安稳地栖息在柳枝上，遥望着落日。当最后一线光明消失时，它便闭上眼睛，轻轻坠落到地上。这和人类面对死亡的心态多么不同！别太温驯地踏进那帘夜幕里，愤怒，为消逝中的光明抗争到底。如果我们客观的来看大自然、动物、植物，那些植物更不用说，它们到缘尽的时候一样，就是全然的接受一切。动物它们也是一样，来到一个阶段，它们一样安详的接受下一个阶段。人类呢，被灌输了什么是生，什么是死，死亡多恐怖，死亡怎么样，所以就让很多人变成贪生怕死。这个就是因为对生命的实相不了解、误解，我只要这个，我不要那个。好了，问题就一直的陆续出现出来。上面4个字不用念，请把这个补充说明这里一起朗诵一遍。其大自然是有变化，没有死亡，人类要学会从不同角度看生死现象，一切只有变化，没有真正死亡消失。死亡只是人类从片面、从表象所观而生的错觉。
这里就是要协助大家要去看透死亡，它是一个幻象，但是因为人类从这个很浅短的表象去界定，认为这个是生，那个是死，这个切开，我不要那个，我只要这个，结果就把生命的完整性就把它撕裂开。我现在用几张相片来让大家看哈，这是我自己拍到的一些资料来跟大家分享。这是什么？一般有的称为知了，有的称为蝉，名称不同，但是都一样。我们称为知了或是蝉。这个是我看到它正在蜕变的过程，蜕变的情况。这是另外一个品种的知了，这是它在土中生活的好几年之后，它来到生命要蜕变的，它离开土中爬出来，刚好被我遇到看到，然后就请他来作秀，做模特儿，可以拍一些让大家看看。我拍他整个蜕变的过程，你看，如果从个角度来说，他原来在土中，这是他的这一期的生命的阶段，来到另外一个阶段呢，他生命要蜕变了。对他过去的这个阶段而言，他是准备要怎么样？接受死亡了。如果我们用人类的名词来讲，他是准备要接受死亡的。这个是他生命脱胎换骨蜕变的过程，生命脱胎换骨蜕变的过程，后面蜕变出来的。你说这是死还是生？对前面在土中爬的幼虫而言，它是死亡，它是死亡。但是呢，死亡的时候就是新生的时候，方死方生。你说死，那是人类的名词，人类的界定。对大自然而言，没有所谓的死亡，它只是变化，变化，变化。你学会看透这个实相，你的生命就会很大的蜕变。这一节先分享到这里 ，OK。鱼类的直径达到2米，这是宇宙最高下N，黄球对方是它浮现出来，不知道吗？你越抱怨，所以我问那个主人哦，现在几秒？事实上这些都是的，它可以帮助你当地的那个这个。我是李杰。体验、历练、学习、修行，分安部分啊，自由自在分享的。我是我的食物，没有做人。当你想，但是你起了认知，有一个基本的错觉，就是以为所谓的自然律能解释自然中的一切现象。成就了这样一个平台。危机在过去与未来之间。海洋分开。手工皂呢，就是个基础，它在洗。开弓左旋，风假装正式开始了。人类虚构出世的问题，因我风的29章，暗黑受情。